一城有道学堂，从入门到职业，快速系统学中医。好，全国的广大学员大家好，欢迎大家来到一城有道学堂。今天给大家主讲的课程呢，是我们脏象学说其中的肺。我是今天的主讲教师，来自北京中医药大学的徐亚老师。上述呢，我们主要在上一节给大家介绍了肺它的存在部位以及它的形态，并且介绍了肺它的四个生理功能。在此之后，请大家呢先看一个我们的小短剧。好妹妹，明儿替我另做一个香袋吧。老公，嗯，你之前不是说什么喜伤心吗？对啊。你看黛玉天天哭哭啼啼的，什么情况啊？那网上好像之前说这个黛玉是死于这个肺结核的，她天天这么悲伤吧，应该就是中医说的忧伤肺。嗯，忧伤肺。那黛玉也太可怜了。不是，她可怜和你有什么关系啊？你别哭呀。那么在这个小短剧当中，我们提到了经典著作，那就是《红楼梦》。那么《红楼梦》当中它的主人公其实也就是一个主角，那就是林黛玉。在小短剧当中提到了林黛玉，又提到了悲伤这种情绪。其实呢，这部著作当中林黛玉这个人物，他是一个悲剧性性格的人物。这个人呢，他自幼体弱，并且呢又从小丧母，寄人篱下，心眼偏小一些，具有呢这种悲天悯人的这样的一个性格，最终是大家族所不容，导致爱情失败，最终呢是咳血而死。那么通过这个小故事，咱们其实通过我们《红楼梦》当中对这个人物的叙述，咱们有这么几点，比如说他的悲天悯人的性格，主要代表呢，其实就是我们大家耳熟能详的这个《葬花吟》。听完这首歌，其实大家也知道，这个黛玉这个悲天悯人的性格它的形成。那么，为什么悲这种情绪，最终导致了林黛玉她得了肺痨？最终是咳血而死。那么悲这种情绪跟肺又有什么关系呢？其实这就是引出我们今天要讲的主题，那就是关于肺它与我们的情志的关系。那下面呢，我们就来看肺它的系统联系，这里头呢就是它的在志在液在体在窍。首先第一点我们来介绍，就是关于我们的肺在志为悲或忧。七情当中的悲忧属于肺，本身这种悲忧情绪怎么着啊，容易在正常情况下它不至于治病。其实也就是说，人有七情六欲，这里的七情其实就是我们的喜怒忧思悲恐惊，在正常的范围当中一般它不会治病，叫当悲则悲，当怒则怒。那么但是由于过度悲伤，知道了，超过一定的限度就成为一种致病因素，作为一种不良刺激形成了一种致病因素。而对于悲忧这种情绪，它对于我们的肺脏影响主要是什么呢？主要是可以导致肺气的耗散，它会耗损肺气。因此悲忧易于伤肺，使肺气消耗，那么肺气消耗完了更容易产生这种情绪的变化，又产生什么情绪呢？悲忧情绪。那么这样形成了一个什么恶性的循环。所以对于林黛玉这个人物来讲怎么样，她这个从小体质就弱，再有呢自幼丧母又寄人篱下，所以她什么多愁善感又敏感，并且呢还悲天悯人，因此就导致什么，导致了她的肺气更容易耗散，也就是肺气更虚，所以最终怎么样得肺痨。其实古代的肺痨就是咱们现代所讲的肺结核。我们知道林黛玉从大观园当中住着，跟很多人都有接触，大家试想为什么宝钗没得肺结核，
对不对？为什么他的使唤婢女也没得肺结核，而只有他得了肺结核呢？其实这不就是表明他肺气亏耗，机体的免疫力低下，所以才能感染老鼠。而在古代啊，肺痨一般属不治之症，所以最终怎么样，卡血而死。那原因就在于跟他的性格有一定的关系，并且呢，这种性格导致了肺气的耗散，使其体质越来越弱。在《红楼梦》当中还说了，他每到秋季必犯咳疾，那就容易得肺系病，最终怎么着，感染老虫，死于肺结核咳血。哎，这是关于我们这个情绪跟我们五脏的关系，叫肺在志为悲或忧。因为关于这个知识点呢，咱们不同的教材啊，它会有不同的说法，有的说是在志为悲，有的说在志为忧，但总体七情当中的悲忧都属于肺，这个知识点记住就可以了。下面第二点是其在液为涕。那么涕其实就是鼻腔的分泌物为涕，咱们俗称叫鼻涕。那么鼻涕在正常的状态下具有什么作用呢？第一，它会润泽我们的鼻窍，哎，起一个滋润作用，使我们的鼻子不觉得过于干燥。还有一个呢，这个鼻涕啊，它能够帮助我们来防御外邪它的入侵，并且呢，这个鼻涕还有利于我们肺的呼吸，所以它发挥了有这三个方面的作用。但正常状态下主要呈现一种什么状态呢？叫润泽鼻窍而不外流，哎，一般不会流出来，这是正常状态下。那么当病理状态，其实也就是说，当外邪侵袭了肺，影响到肺系统功能的时候，根据其感邪不一样，它的鼻涕表现也不一样。比如说，当风寒之邪犯肺的时候，这个人表现为什么鼻涕呢？记住是流清鼻涕，那稀的。那么当风热之邪犯肺的时候，一般咱们流什么呢？流浊鼻涕，有黄浊涕，又黄，又黏，这个鼻涕。那么燥邪伤肺，由于是咱们在秋季的时候，大家都觉得还这个鼻孔干燥，是吧？一般是鼻干而无涕，其实这是有燥。那么因此将来我们通过人鼻涕的变化，其实也可以测治内脏。比如将来感冒的时候，我们只要流清鼻涕，就认为它是个什么风寒，是个热寒症。假如流的是黄鼻涕，就认为是有什么有热，鼻孔干燥，认为是什么有燥邪。这是关于我们的在液为涕对临床它的指导作用。下面是叫在体合皮而其华在毛，其实就是我们的皮毛。在正常生理状态下，皮毛啊，它具有护卫我们人体肌表、抵御外邪的作用，这是其实比较重要的一个作用。其次呢，皮毛还具有调节津液代谢的作用。咱们在前述讲肺的时候也知道了，肺在体合皮，其华在毛，尤其是它能够腹部津液到达肌表和皮毛这些部位，发挥滋润补养作用。所以它反过来呢，皮毛又具有调节津液代谢这个作用。其次，皮毛怎么样？有胃气，还能够的调节机体的体温，称我们人体之屏障，也叫藩篱。是人抵御外邪入侵的一个屏障。这是正常生理状态下我们的皮毛。在病理状态下呢，大家注意，当皮毛出现问题，尤其是将来我们中医很多一些皮肤病，我们要从什么呢？从肺来进行论治。这是关于肺在体合皮，其华在毛。下面我们来介绍第四个方面，就是肺开窍于鼻，喉为肺之门户。肺它的生理功能是主呼吸的，而鼻呢是在呼吸道的最上端，所以肺通过鼻跟我们的自然界相通。肺的经脉呢又和鼻相连，所以肺的生理病理状况都会反映在鼻它的情况上，因此我们说肺开窍于鼻。而鼻它的主要生理功能有主通气和主嗅觉这两个方面，这两个功能它都依赖于我们肺津它的滋养以及肺气的宣发，这两个功能，这是肺开窍于鼻。
下面在生理状态下，当肺津充足，因此肺气宣畅，那么鼻窍呢能够得到津液的滋养，所以嗅觉就比较灵敏。在病理状态下，当肺津亏虚，肺湿宣发，因此鼻失去津液的濡润而干燥，或者呢鼻塞出现不通气，并且嗅觉迟钝。其实咱们大家在感冒状态下你就发现了，是吧？哎，这个鼻不闻香臭，甚至什么鼻塞不通，哎，就是这种情况。所以我们说鼻者肺之官也，这是灵枢五岳五史篇当中说了，说肺气通于鼻，那么肺和则鼻能知香臭，这是灵枢脉度篇当中说的。其实就说了我们的鼻是肺的什么外窍，同时呢它的知香臭功能跟肺的功能密切相关。在临床上治疗鼻干生疮或者是鼻子嗅觉失常的，一般多会使用一些滋养胃津来润肺的方法，而治疗像鼻塞、鼻流清涕或者是嗅觉失常的疾病呢，一般往往选用辛散宣肺的药物来进行治疗。这是关于肺开窍于鼻。下面是喉为肺之门户，那么肺主呼吸，喉是我们的呼吸门户，那么手太阴肺经上循咽喉而行，又加强了我们的肺跟咽喉之间的联系。而喉的通气跟发音呢，都有赖于肺经的滋养及肺气它的推动作用。因此肺经充足，喉得滋养，那么或肺气充沛，肺的宣降功能协调，所以我们的呼吸通畅，声音才会洪亮。那么反之，在病理状态下，由各种病因或者是过度使用或耗伤，比如说像我讲课是吧，有可能是过度耗伤，会损伤肺筋及肺气，导致喉湿所养，因此会出现发音的异常，从而出现呢声音嘶哑、声音低微，甚至失音。由于虚症所引起的这类情况，我们称之为叫津魄不明。津魄不明，其实也就是说咱们的锣如果破一个洞以后，你敲也不会再敲响了，就这个意思。这种情况呢，咱们一般治以津气双补。其实在这里头也给大家普及一下，如果经常这个进行宣讲的这种人，容易什么嗓子就哑了，是吧？这种情况呢，一般咱们可以吃一点滋养肺津的药物，比如我们常说的像麦冬啊，还有比较好的像西洋参，用西洋参泡水就可以，它有益气养阴作用。假如外邪侵袭肺，导致肺气宣发速降功能失常，肺气壅塞，因此出现咽喉不利、声音嘶哑，甚至声音重浊，严重的会导致失音。这种情况咱们称之为叫津实不明。津实不明，就像咱们相声当中所说的，我们家的秤砣是金属的，但在门后头挂了多少年没见响过，其实就是什么实心的敲不响。这里就是说实症当中我们称之为叫津实不明。治疗的时候呢，一般采用什么宣肺气血的方法。这是关于我们的喉为肺之门户，喉部的疾病一般它的发生都和我们的肺有一定的关系。这是肺开窍于鼻，喉为肺之门户。那么下面关于其治液体化窍的关系呢，我给大家总结了一个表。首先我们先来看肺与皮毛它的生理病理联系。在正常状态下，肺要输精于皮毛，其实也就是肺气宣发就会把水谷精微和津液布达于皮毛，因此在肺的宣发作用下，这些营养物质被布达于皮毛，在正常状态下，我们的胃气、津液及水谷精微就会温养皮肤，使得皮肤保持致密，再有呢润泽我们的皮毛，使得毫毛有光泽度。其次呢会抵御外邪，抗邪能力比较强，这种情况其实就是正常。因此呢我们人抵御外邪的能力就强，这是正常状态。那么当我们肺气宣发功能减退，
所以呢就会出现胃表不固，其实就是我们胃外之气亏虚，我们肌表固密不住，就会出现什么情况呢？多汗甚至自汗，哎，会自汗。大家试想，一个人总爱出汗，由于活动就出汗，这时候还容易什么？容易着凉。所以在多汗自汗的同时，这个患者还有一个症状，就叫易感冒。这种情况就是什么？叫胃表不固。其实对于这种情况它的治疗啊，中医有一个方剂，现在也是颗粒剂，咱们可以购得。又是对于什么样的人呢？就是我说的体弱经常容易感冒的人，可以吃什么呢？有一个方叫玉屏风散。也就是说吃了这个中药以后，就像一个什么玉制的屏风挡在你们家一样，它有挡风作用，其实是防止外邪干肺。哎，这是关于胃表不固。假如邪犯于皮毛，那么皮毛失去津液及水谷精微的濡养，就会出现什么枯槁憔悴。哎，这是关于我们的宣发功能减退出现的两种情况。下面宣发功能失常可能会导致腠理闭塞，胃气瘀滞。那么胃瘀于体内，所以失去温煦，患者会出现什么症状呢？就是恶寒症状。而腠理闭塞，津液不得外达，因此会出现恶寒。哎，其实这就是咱们风寒感冒典型的特点，恶寒发热而恶寒。哎，是由于寒邪闭塞了我们的腠理，所以导致胃阳腹部不出来，瘀于体内则发热，失去胃阳温煦则恶寒，而毛窍闭塞，所以则恶寒。而反过来，皮毛呢，它能够助肺来进行呼吸，所以皮毛能够宣发胃气，哎，能够协助我们机体进行气体的交换。有的人说，我们的皮肤它具有呼吸功能，哎，原因就在这儿。另外呢，其开窍于鼻，咱们说了，鼻是肺的外窍，那么因此，那么鼻的功能，由于是它的通气和嗅觉功能的是否正常，关系到我们肺的功能。因此当外邪侵袭肌表皮毛，导致肺系统功能失常的时候，我们的鼻就会出现异常，比如说他的鼻涕是吧，哎，鼻塞、打喷嚏，甚至什么流鼻涕。最后是喉为肺之门户，那么喉鼻相通并连于肺，所以喉呢又主通气又主发声，但它的功能是否协调也跟肺的功能密不可分。刚才咱们给大家介绍了所说的叫这个虚症，常见的阴阳失阴，我们称之为叫津魄不明，由外邪干肺引起的实症的阴阳失阴，咱们称之为叫津实不明。哎，这是关于肺与我们的治液体滑窍的关系，就是在治为悲或忧，其在液为涕，在体和皮，其滑在毛而开窍于鼻。那么通过外在形体观窍，这些生理病理的变化，咱们可以推测内在脏腑肺它的功能是否正常。哎，这就是以象来测脏，也就是我们中医所讲的脏象。下面我们介绍第四个方面，那就是关于肺它的生理特性。那么肺的生理特性，咱们第一点是说肺为五脏华盖，又与外界直接相通。为什么说它是五脏华盖呢？在前述咱们给大家解释过了，是说因为肺在五脏当中位置最高，所以称之为叫五脏华盖。那么与外界直接相通，是说肺它容易感受外邪，但尤其是像风寒呀、温热呀这些邪气容易侵袭于肺，哎，影响的肺的宣发肃降功能，使得肺窍不利。初期会出现像恶寒发热、咳嗽、哎、气喘、鼻塞、流涕这些症状。所以咱们常说叫肺多表症。其实这里头我还得给你解释一下什么叫表。关于表症是和里症相对而言的，这是属于我们中医八纲辩证的内容。所谓表症，你就记住，其实是说病邪侵袭干扰的肺和胃，也就是说脏腑当中哪个呀？肺。在我们胃气营血辩证当中，其实干系到胃分的时候，一般我们说它有表症，
肺多表症，而这个表症的表现呢，主要就是患者会出现什么恶寒发热同时并见，脉一般是什么是浮的，哎，有浮脉的特点，所以才称之为表症。嗯，往往呢气息肺的时候，因为肺主皮毛，所以外邪气息皮毛容易出现表症，哎，所以才称肺多表症，这是跟它主皮毛有关系。嗯，正因为其外界直接相通呢，所以咱们的肺怎么着容易感受外邪，这是第一点，叫为五脏华盖，与外界直接相通。那么下面第二个特点就是叫肺为焦脏，不耐寒热。那么所谓焦，其实就是娇弱的意思，因为肺是清虚之体，喜清润，既不耐寒也不耐热，其实不单不耐寒热，也不耐湿，也不耐燥，并且是什么不容易溶异物。比如咱们喝水呛进一丁点儿到肺里头，或者到气管里头，咱们就咳嗽，咳得很严重，是吧？更别提其他的异物进入肺，哎，所以说它叫不溶异物。正因为其不耐寒、不耐热、不耐湿、不耐燥，还不能溶异物，所以我们说它是娇弱之脏，称之为叫娇脏，哎，叫娇脏。肺又主皮毛，通过口鼻与外界直接相通，那么寒热燥湿这些邪气则容易侵犯我们的肺脏。人体它的痰液水湿也容易停聚，他脏的病变也往往会影响到肺，比如说像我们的心呐、啊，还有呢我们的肝，还有呢脾及其肾，哎，也就是说五脏当中其他四脏的功能失调都可能会影响到肺，所以我们才说它叫肺为焦脏，并且不耐寒热，这是它的第二个方面的特性。那么第三个方面特性，我们说肺与秋气相应，也就是说在时为秋。肺气通于秋，它为清虚之体，喜清润，所以跟秋季气候它的清肃，空气的明润是相通应的。但是如果秋季过于干燥，那么就容易引起肺部疾病的发生。所以在病理上，当秋季气候干燥，容易损伤肺筋，会引起我们的燥邪犯肺，哎，会出现什么口鼻干、干咳少痰、痰少耳黏之类情况。一般呢，在咱们北方，秋季来临的时候呢，早秋往往呢是我们的燥邪与寒与热邪相合，我们称之为叫温燥。到了晚秋季节，天气变冷的时候，一般是燥邪与寒邪相合，我们称之为叫凉燥。哎，注意，在我们秋季的时候，当气候过于干燥的时候，咱们一般呢要采取一些措施，比如说空气湿度过低的时候，咱们一般呢在居室环境当中会加什么加湿器，哎，用加湿器。那么其次，从我们饮食这个条件上来讲，咱们吃一些什么具有润肺功能的这些食品，哎，来进行食疗。比如在秋季，咱们都知道一种水果就是梨，哎，下来了。这时候呢，咱们可以用冰糖来熬梨水，或者是呢，更奢侈一点，可以采用什么川贝来进行蒸梨，哎，这些个呢都有这个润肺防燥的作用，哎，这是关于我们的肺与秋气相通应。到这里呢，关于肺，它与形体关窍关系，就是在志为悲或忧，在液为涕，在体和皮，其华在毛，开窍于鼻，哎，它的形体关窍关系。另外呢，讲了肺的三个生理特性：一为五脏华盖，与外界直接相通；第二呢，肺为焦脏，不耐寒热；第三个呢，是与秋气相通应，也叫在时为秋。这一节我们暂时就介绍到这儿，谢谢大家。本节经典原文诵读。肺者，气之本，魄之处也。其华在毛，其充在皮，为阳中之太阴，通于秋气。《素问·六节藏象论》。
更多课程微信搜索一城有道学堂。